就是我们就是讲说，因为你茶叶本身它们第一泡会冲掉，有两个原因，一个是农药，然后一个大家会觉得说很脏，想要洗一下茶叶，然后还有第三种人讲说洗茶。第一种基本上农药本身它不溶于水，茶叶农药是不溶于在水的，所以其实基本上你泡出来的茶汤是绝对不会有农药。对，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其实基本上他们讲说茶叶本身，我们讲说干净的程度，那个也不会有这种问题的原因，是因为像现在都是很要求是工厂要五星级。什么叫五星级？手脚干净，头发不落地，就是那个我们讲说戴口罩、手套。那其实基本上工厂都是做到这个茶，然后还有茶青，我们不会让它放在地上。以前早期可能有些他们会放在地上，然后或者是师傅在做茶的时候会用脚踩，踩布球。那现在不会，因为现在都是走机器，所以机器其实基本上它就没有什么我们讲说卫生的上面的就是问题存在。那再来就是一般现在工厂都会要求就是验类似像那种工厂的卫生安全，那其实基本上都会有严格的限定，所以卫生上面也没有问题。再来第三种醒茶，醒茶其实基本上有些人就是说我茶叶冲下去以后我用热水冲醒一下它，可是其实基本上以茶汤的测试浓度营养程度比例来讲，第一泡的茶汤我不管你是醒茶还是怎么样的，你只要倒了以后，它其实基本上它会释放它的营养成分。那如果以正常第一泡冲泡来讲，我们近40秒来讲，第一泡的营养程度它大概占总冲泡次数的 70%。也就是说如果你把第一泡倒掉，相对应的就是你把你的营养元素已经倒掉 70%， 你后面再喝的只剩 30%。 所以那喝茶干嘛喝剩下